发生的这个7级的大地震对于花莲有相当重大的灾情。现在包括在统帅饭店1楼、2楼已经被大楼这个整个压垮。那个部分要用挖掘的方式来逐步的把可能生还的人员再找出来。那在云门大楼这里，目前是倾倒的情况。1楼呢也被压垮。那我们现在在这里跟所有我们前线的乡亲来做报告。如果家里的建筑物不是很安全的话，或是今天晚上在这个住家里还有疑虑的话，请大家赶快这个到花莲的小巨蛋，这个是一个全面的一个收容的临时的收容所，我们设置在小巨蛋希望乡亲在今天晚上认为家里的建筑是有疑虑的话可以立刻到花莲的小巨蛋，我们在那里会做安置，包括各方面的棉被以及这个睡袋，还有相关的这些水跟饮食，我们都有准备请乡亲如果今天晚上在家里有疑虑、有危险的疑虑的话，请赶快立刻到花莲的小巨蛋，我们做一个全面的安置。现在包括军方以及我们消防，所有的警察、所有的救难人员都在各这个灾情的现场来紧急的救难，包括在云门大楼这里，从后面以及前面，包括云梯车，包括我们紧急救难人员，目前已经救出50几人，目前还在持续的在由上而下的在搜救当中目前我们还在把重机械送过来，我们的云梯车全线有2部2部云梯车，现在一部南区，一部北区，也都调到我们的救难的现场我们在这里再一次呼吁大家不要惊慌，如果你现在在房屋里被受困的话，请打119，我们会接到通报以后，立刻到你的家里来最快的时间来把你救出来需要任何的协助，请打119，我们会立刻的到现场来。